嗯。哎呦我的妈！哎，龙哥，你脸上有根长筋，连家，我有办法。好玩吗？我这样对猫哥是不是有点过分了？猫哥，我对我刚刚做的事情感到愧疚，我现在已经想到解决的办法了。这不就好了吗？这样袜子穿的就不会掉啦。叮叮叮。